争议并没有立刻止血，现在又有媒体流入了手机讯息截图，爆料柯文哲在被逮捕前呢，曾经有传讯息给某位创党大佬，大大的抱怨。他说出事后呢，党内每个人都抢着要推卸责任，甚至柯文哲自己也说了，后面绝对还会有事。从被搜索踏出家门那一刻算起，历经73个小时后，柯文哲终于回到位于大安区新一路二段的住处。主席下，检方看到。只见柯文哲应该是有稍微梳洗一番，衣服从白色衬衫换成灰色 polo 衫，拎着公事包，神情看起来有些落寞。面对媒体提问，头也不回走进大楼。太太陈佩琪则拎着两个包包出门，约40分钟后再度返家。好，谢谢大家。陷入从政以来最大风波，加上假账、募可、商办等争议缠身，柯文哲自己觉得好委屈。根据网络媒体报道，有位民众党创党大佬透露，柯文哲在遭逮捕前曾传讯息给他，大吐苦水。留言中，柯文哲说，整个中央党部缺少可以指挥大局的军师，出事当然是李文宗造成的问题，但是人是他任命的，所以他当然要负最大责任。感叹党内每个人都在推责，还说其实每个人承担25%的责任，这件事情就扛过去了，更自爆后面还会有事，最惨的还没出现。我们当然尊重每一位发言的权利，虽然说这位创党大佬我也不清楚是谁，不过每一个人都可以提出他的想法跟建言，那我们作为党中央的干部，我们也虚心的受教，然后实时的翻新改进。讯息是不是真的出自柯文哲之手？民众党没有否认，柯文哲满腹牢骚向这位创党大佬抱怨，但他说的25%，到底他认为要由哪四个人扛责？他自己又不想负全责吗？都可以由下面的出来扛嘛，就是李文忠的那句话，我很负责任的说，我什么都不知道嘛。那我什么都不知道的情况下，就由下面的各分25%的责任，那我就会没事。从政治现金假账疑云后，接着。就因为金华城案被搜索约谈，柯文哲预判的最惨的还没出现，还真的被他料中了。记者林彦江采访报道。